昨天，潘长江女儿演员潘阳在微博晒出了一组自己和儿子小石的合照。她说：“石头今年四岁了，感慨时间，感慨我们的缘分，感慨所有的爱。刚才跟他商量，除了叫妈妈，其实他也可以叫我宝贝儿、美人儿或者洋洋。”他说：“那我叫你女王陛下吧，这也太强势了吧，我不太习惯哦。”宝贝儿，生日快乐，女王陛下爱你。说真的，潘阳不愧是孝星潘长江的女儿。装怪搞笑的本事也是一流，很少和父亲合影，一旦逮着机会，结果潘阳就照出了这么个画风清新的效果。或许观众的记忆还停留在潘阳和父亲一同出演清灵灵的水蓝莹莹的天的时候，那时候潘阳的出现就被观众称赞颜值高到不可思议。一转眼七年过去，潘阳很少出现在娱乐圈，低调结婚生子，儿子小石头都年满四岁了。在这里也祝福他们一家人